OK， 开始。对对，龟号。哈哈哈哈哈！真爱眼。三号谁的？就是这只啊。哈哈哈哈哈！先拍一张，看着镜头拍一张，快点。那我要带这只上捷运。柱状物不能上捷运哦。对啊，你可能会被挡在那边，而且还这么亮啊！我才光明如大啊！对啊，这个撕掉。先打开来啊！猜吧，猜吧。很难猜哦，欸，我们可以进行下一个阶段，因为这个要猜一阵子。那这抽到你的嘛？那你先抽啊。我先抽，我先抽。因为你抽到陈中燕的耶。一号。七号。一号。一号。一号。哎呀，好险哦！几号？几号？这个，这谁的？这谁的？我的啊。啊！互抽，为什么一点都不抽啊？这个应该把……哎，那现在剩几个？哎，现在不是我们两，我跟辉胜两都没被抽到哎。对啊。好，没有，就是你们，待会你们先送。他们先抽，他们我抽，互相标，就换了，就换对。快！怎么又是？还有包？哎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我看。我刚以为是鼠哥去年有，这个有一万，去年是我，我抽到你的，哎，你有挂吗？我有挂，很好用，好不好？吓，鼠哥吓，鼠哥吓死了，想说连两年抽的，连两年都是晋级的巨人，有没有？哎，你跟晋级的巨人很有缘呢，都跟肌肉有关啊。实际上，你就卖肉就好啦，卖医疗用品的啊。比赛、嗯、是什么？这是包装衣，这包装衣就200块了吧？什么东西啊？开瓶器啊！开瓶器啊！哎呀，蛮适合的，等一下，来穿的啊！很实用的。我准备哪一年不要抽的歌？欢迎人气。看一下，好酷啊！哎，再次，再次，再次。你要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另外一边，另外一边，脚，衣服，有，OK，哎，你是橙色的耶，谢谢，好，知道这个放在那个毛衣到底拆开了没啊？既然那个我根本不知道塞到哪边去了，这是很实用，对啊，最可爱，可以放在门后面啊，你可以放在门后面啊。抱歉，我今天的主题是虚有其表而已。你是为了要运送到海外，然后什么？好不起啊！啊，这边的比较轻，还要你现在粘在盒子上，这两个是分开的啊，那个头是分开的，那个头是假的，自拍神器哦，自拍棒没有500块吧？有，哪有？蓝牙有啦，我买的是蓝牙的，是吗？你问他，还好，还好，我没买自拍神器，而且他还加上了上面的一个东西，所以超过500。还好，我没有买自拍神器，所以重点是上面的那一个东西。上面的东西到底？来，剪刀，你有事吗？现在你们等一下，让我剪吧。有那个，那个算是分开的，还好是分开的，2000多块吧。纠结，我那个，我拍什么？为什么要这样搞自己呢？就是我自己在猜。你所以这，所以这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：往后的交换礼物，拜托不要包那么复杂。这是他的头而已。你们头吗？那你随便，我看前面的包看。你不觉得很像吗？你是哪神？很好用啊。然后，可是我很难想象毛利拿自拍神像拍照的样子。然后这样子，你确定他是要拍照吗？救命！这样子，你可以拍那个裙底，对对对对。哎，在厕所就是。爸，你刚刚那件，等下上捷运就可以穿。给楚哥穿，我看看。好，那个绑脖跟换三千。绑脖跟换三千。我觉得绑脖应该抽一号，一号。抽到自己的，不行，不行，换掉。你只能抽除了奖品。哎，换三十几号，你只能抽一号了。一号，一号。但你只能抽一号。我觉得他可以抽这个，还有十一。你只能这样，得搬一个回家嘛。你先抽，这样抽搬回家。干嘛？就这个嘛。我们一定要搬回家这两个。一号，不是两个一起抽嘛？八号。好，我啦。好，那就没有你们两个猜拳，你们两个猜拳，谁拿一号，谁拿十一号。好，哎呀，七号拿。谁还没抽到的？我也还没抽啊。好，不觉得一号他可以抽走吗？没有，我不能抽自己的。一号是你的，一号是我的。哎，你的。这是一号吗？对啊，一号是我的。我
我认为你直接拿走了。你们两个抽，一人抽，没有，一人抽一个，你签我，十一号，剩四个，拿十一。好了。你舍得让，你舍得让对象拿这个吗？猜一个吧，所以我是还是猜这个，是不是？对，没有啦，那个没有，等一下，听，惠山猜这个比较适合，真的啊。等一下，这是谁的？还有一个人。惠山，相信我一次。是你的吗？对，相信我一次。去年不是送，相信我一次，好不好？还有一个啊，还有谁没抽到？我还没抽啊。还有一个是谁？你们家的这个就是那个。谁还没抽？这个是装的。等一下，怎么少一个人？你可以从后面凑啊，那个这边。没有中间二到五啊，我还没抽一个、啊。哎，那还多一个、啊。还有谁没抽？没来。阿彪啦。阿彪也没帮他抽。对，阿彪还没帮他抽。哎，所以我这样代表我不一定是抽到这个人，对吧？没关系，等一下，这样。可是剩下两个也是你们自己的、啊。对啊。对啊，剩四个。哎，把这个七号八号的那个签找出来。哎，对了，我忘记下来要抽了。等一下先等他们两个，不要急嘛，在拆我的东西。剪刀嘞，这边，剪刀在桌上。我拆我的，我这个很好拆啊。那边，从这边。哎，南川的包装纸可以用哎，擦擦。这边真的吗？明年再继续包吗？没有，毛利你帮他了，你直接把他抄下来没关系。那个都用扯的。我要怎么用？你可以跟毛利包装纸去哪找？什么东西？这是送小女孩吗？那个半家家酒的吗？等一下。哎，这是什么？好，这是什么战队模型吗？哦，公主系列，这个不一定说要穿起来吗？是不是冰雪奇？会穿起来，相信我一次的嘛，对不对？我去哪里买的？我今天没有送奇怪的东西吗？这个呀，这是粉饼吗？是那个水彩，水彩，水彩蜡笔。那小朋友好像，你可以回去带水啊。好，谢谢。不错。留着给第一胎女儿用。这样怎么拍？留着给第一胎女儿用。就是暗喻啊，然后该生的。该生的。我只是刷这个东西，我都暗喻。感谢你。你这个，按你的嘞，谁送金沙？我好像有时候不能送巧克力耶。有啊，我讲。没关系，他抽到什么都没关系。那个，明年要进惩罚，就是准备两样。哇，对，一样就是拿来当红包抽奖哈。有不对，因为他什么都没有跟我讲。没关系，明年啊，等明年。一定是他不对，没有关系，都不用。OK， 那现在剩我跟彪爷抽嘛，对不对？先抽你的，剩下先彪。哎，这应该没有彪爷的吗？有一个是彪爷的。没有，抽。等一下，还剩几分钟，帮我看一下。你们俩抽一下。十二。哦，这个是。所以我现在是抽我自己的吗？对，抽你自己的。就剩下就是彪爷的。场怎么会拉？等一下，这一箱是谁的？他的。他们两个。地雷。这箱我的，这箱会三的。我希望我抽到惠山，七号。可是你比较适合他。真的吗？你要怎样？八号，八号惠山。看一下。你还是想没有杀伤力。那这样就九点了。所以，但阿彪就这个了。剪刀。我弄。剪刀在这边。哦，手找到了。什么东西？外套在里面。哦。我刚才以为那是直接锁起来。这是沙缸啊。我总是定的。不会啦，惠山应该不会怎么。手机，我的。不用理他，那下次客人。好。哇塞！伞，放胸罩的。对。来伞。哎，对。放胸罩。那个胸罩的旅行盒啊。不是，那你要放在衣服里面。放胸罩。你要放在衣服里面。你知道这东西啊？我也不知道这东西。这种东西。就是它不会被压坏。哎，我是女的，为什么你会知道啊？为什么你会知道？对啊。可以放水。那如果cup比较大怎么办？就放少见一点，你可以打开看。就可以放好，总也，你就直接塞进去就好，你塞进去就可以了，你把你，哎，你把你柜子里面拿出来放就好了。哇，不错哎。哇。哎，志如，我那天说的就是这个。你的放不太下。我说你自己。他有在想说放行李箱会压坏。哦。好，塞进去吧。好了。对啊。音关都有抢。哦。整个就对了。有点崩开了。哦，崩了崩了！哎，拍姐，崩了！哦，崩了！停一点！哦，爽的！哇，真的！哎，好适合你啊！对啊，侧面，有，挺胸，歪了，吹了，下垂要严重了，调一下，再调一下，这太棒了！干嘛？你是要帮你自己吸是不是？屁股要跳一下，哎，跳两下，跳两下吗？
没有晃啊。等一下叫你爸妈出来再跳两下。嘎奶。好搞奶啊！表演的谁要帮他抽？不用抽了，就是直接拆礼物，就是这一个。表演直接拆了。刚好，爸爸也是代理人嘛，对不对？好悲剧哦，最悲剧人。所以爸爸今天晚上要带三样。那等一下，那个表演的对不对？那宝布拉，你把要给表演拆开了吧？不是阿彪，不是阿彪，只是你帮他当代理人。没有啊，我只是帮他弄那个，就是开的代理人。好，我来开哦。剪刀。没有，在你旁边。在你屁股里面。好，你给我倒吸口气，从上面那个啊，从这边开就好了吧？从这边开就好了。对。咚咚咚咚咚咚，哦，我做红包。你要用一只就好。这种就是没有在外面，这种就是没有在外面工作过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真的有在那边工作吗？我看到，不是你看到你没有把它拿出来呀、啊？啊！我真的很怕你插到板膜。什么？笑屁呀、啊！不要自己的半爽好不好？不是给你的好不好？我知道啊，这是什么怪东西啊？这个阿彪应该也可以用了。你走家这样子。哦，我知道了，那个。哦，错了，是要去澳洲。太平天下。哇，好友好。不教学抱枕应该是可以。这个姿势是怎样啊？哦，这姿势是怎样？是个拉筋吧？对啊，这是两个人吧？这什么东西啊？怎么可能呢？这个要在泳池里面吧？这啥小啦？最好是可以这样摔跤的。好，那我们先，爸爸你先示范一下好了。对啊，看，谁要跟他示范？那个。哈哈哈哈哈！我觉得有一个应该蛮，一个蛮累，你知道吗？好啊，你就说彪爷这是你的，彪爷这是我的，说说他们要先走。OK。哎，那彪爷的东西怎么办？我总不能一直给带上去吧？那你三个都要一起带啊。